九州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的半连帽独家设计款连身裙。这款连身裙呢，我们采用的是短袖设计，还有一个小圆领咯。领边跟袖边呢，我们都搭配了一个小圆圈的花边咯。下身裙子呢，它是 A 字型纱裙设计咯。另外我们在腰间的部分，还有裙角的部分呢，我们是加了另外一个形状的花边咯。这款连身裙呢，远看的时候呢是像素色的，不过我们近看的时候呢，它是一个小线条来的咯。近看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些很细小的条纹呢。我的胸围是37半，腰围32，肚腩的话是37，然后臀围的是40寸半呢。现在身穿的呢是 L size， L size 穿起来呢是稍微还有松动的。现在身穿呢是第二个颜色，这个是红色来的，这件也是 L size。红色的条纹呢，它是搭配白色的，所以我们整件呢穿起来的时候呢会更加突出哦。因为下身呢它是 A 字裙的关系，所以我们穿起来的时候呢它都不会贴着我们的臀围了。这身穿的呢是第三个颜色，这个是黑灰色来的。黑灰色呢，它搭配的呢也是白色。连身裙呢是我们的 Polyester 独家设计款，一样有6个 size， S、M、L、XL、W 跟 Triple， 还有3个颜色。我身上这个黑灰色、红色，还有一个蓝色。裙子的里面呢，整件都是一个 satin 的花生面料，所以我们穿起来的时候呢，都是凉凉滑滑的，不会热。然后另外呢，拉链的部分这边呢也被布料包围着了咯，所以也是不会刺刺的。裙子呢，面料是非常轻盈的，所以我们穿起来的时候是完全没有负担的咯。如果是你们想要试件试试看的话，欢迎到我们的门市，或者是想要了解尺寸表的话，可以到我们的网站，可以看。如果是不确定自己穿什么 size 的话，也欢迎到 Facebook 找我们哦。